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比传教士。本月的主角是 Jedi 千戳的180，它的 CC 数是1800 CC 以下，所以均值比较省一点的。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一台是墨绿色的，不是黑的哦，是墨绿色的。它是墨绿。对，它是墨绿色的，有没有？它外表还是有稍微的这边，好，可以 gem 啦。那再看一下，好，这边有小擦伤，是有擦伤，还好没有生锈。带大家绕一圈一下，有稍微猫掉了，倒是。大致上都还算 OK 啦。好，它这个版本是有天窗的，有天窗的版本。好，开这种车比较没有压力啦，你在路上跑，大家看到你反而会害怕，因为你个小啊，你也惊啊，你也像。哎，那天我们收车是没有试到车，我们等一下会试个车。好，试完车之后啊，我们再去隔壁把小车那边顶起来看看底盘有没有漏油啊，是什么状况，开看看就知道了。然后就可以上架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我会评估一下，比如说大概底盘，假设要修多少，我就秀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哦。对，我们先试车才知道。啊，对，收车里面我们有，就看一下布西亚。嗯。走，我们上车，我们去试车，走 ，Go。この番組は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でお送りしています。嘿、hey, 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比传教士。哈，今天有一个热心的那个李先生，他把公益车要捐给我们。哈，不是啦，把车捐给我们当公益车。他没睡醒，他没睡醒呢，对啊，他炸心炸了。他刚好有时间可以开过来，我们这次就没有。就比较轻松，就没有跑出去了。一大早你看泰山都还没睡醒，我还没睡醒，我还没醒。打开引擎盖看起来，引擎盖最早都没有换了，那贴纸还在。嗯，先出来这种车其实也蛮好开的，也蛮耐用的。嗯，好像打开，这都还没有整理哦。你看，老车就很简单，换过有没有？就超新的。嗯，就超新的，就是没有。嗯，就前面就没有撞了。好，螺丝。稍微瞄一下就好了。其实我为什么要看？其实人家已经好意捐给我们，我们看就是拍个影片，大家才知道说有没有撞。有帮你把关过。对，我们已经看过了，就比较简单。嗯，不错，目前看起来都没有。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出端倪？后车厢有没有很亮？啊，螺丝孔位不准。这个后面有可能，我再猜应该没有很大力啊。这个看起来没怎样。有棒子。身为一个大哇哇哇，姿势不错了哈，姿势还不错。我有看到了这里啊，应该是后面这边有被稍微顶过了。你压一下胶是软的硬的，还好啦，我看起来主结构应该是没伤到了，左右这边都没有，稍微用到啊，这个换过，感觉上是目前换了一个后车箱盖了。好，就是这个而已，其他应该都还 OK。啊，那时候这个连带机它已经做的都不错了。如果你觉得很热啊，你看这个都可以拿起来。以前的车好像都有这个东西。对啊，可是现在都没了，为什么？现在有贴隔热纸前面。对啦，或者这样说好了，现在隔热纸比较好，隔热系数可能比较强。对，以前可能隔热系数可能就是剩50-60%而已，或者最高70%，现在都有可以隔到99.9%了。99.9%。对啊，现在超强了。可是那个都很贵啊。看起来算。看起来蛮干净的了，现在不用敲盖脚了，不用，写写而已，写写而已。啊，我就顺便问一下，他有没有指定的账户嘛？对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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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769cc 了，这是我1.8的，没错。嗯。刚忘记问，对啊，你们要捐的账户是有指定的吗？门诺医院的。好，你再把你要的资讯传给我就好了。对啊，到时候我们就会直接捐给那个单位，这样。对啊，好，那不然就我们就直接看你的车啊，载你去做决定。好 ，Much later。哎，底层处理刚毛供好不好？有啊。你的数是18万。18万。18万4000。好了。冷气会冷哦。会啊。不够冷。都好呆啊！小声一点，风太大声都听到风的声音。哇，的风很强啊，慢哎。那个就是高科技慢慢降下来。高科技。对啊，你看那灯慢慢微亮，人家风是慢慢缩小，是有要有那种质感，有没有？好像没什么声音嘞。
我想起来了，一试车我就想起来了。对，因为他当时本来想说要卖掉，结果好像没什么钱啊。为什么？他都觉得啊，就把它捐了公益车，因为他说他有要花钱在整理，他就是捐给我们这样。不然好像不理他就没差哎。不是啊，我有啊，拢无，感觉很不错，都很正常啊。啊，天窗可以动？哦，动了，我刚刚开过了，来，真的可以动，我刚好拍了，没有。我开车手脚不要伸出去。嗯。翘起来有没有？翘起来，对啊，对，这功能比泰山强。你不要天窗啦，你不要误会，你不要误会，我这里没有天窗，我没有按钮。对，你没有按钮，不知道怎么翘啊，这样就试完了。啊，它没声音了，没声音就不用一直试了、啊。没声音不代表底盘都是好的，你知道吗？假设好了，避震器漏油，钢在漏也是没声音啊，漏到最后它就没有压力了，没有压力，每次蹬掉的时候砰这样有没有？中间阻尼就是你压下去它有那个压力。它不会弹那么快嘛，它就这样。对啊，阿利亚博的那一只没有作用，就是靠弹的。然后就直接撞。对，对，就有声音了。不会啊，这 1.8 的还算蛮有力的。你看爬坡还可以这样冲，你看，还可以了哈。爬坡。对啊。我的拼不当，没当打到麦。啊。哇！麦打。我麦打。打。红灯要冲过去哦。拿手刹车可以啊。可以、啊。不要乱讲话，等一下都信以为真。他这边是可以操作这个的方控，哎呦，到气囊的。那影响有没有声音？哦，我按到刚好。读完你的票。有啊，大小声也可以调啊，贴补的。有贴补哎，哇塞，赞哦！我记得刚刚好像有 CD。有啦，他有 CD 啊。阿公讲啊，这台车已经试完，好像看起来没什么问题。对啊，没什么问题啊。水当当啊，你看哦。再来一点，2002年啊，你看他还蛮厉害，你看人家多少年前就抬头显示器了。嗯，他有雷达吧？应该有雷达。倒车雷达。嗯，等一下试一下。现在绿灯了，不要炸把鼓，然后后面那个吓到。我们就直接插下去，还是把鼓进去？啊，把鼓啊，就知道我没有雷达。啊，那不低。不低呢。我去撞飘了，这是。还有一个方式啊，我先起火，干嘛看到红火再打把鼓？你帮我试一下有没有低哈？对。到了，到了，有吗？有。啊，这边，来有啊。有。耶，等来个本。哦。打通新下坑。你看这个、啊。38度。哦，给你。高不了38度。哎、欸，这顶级的呢。对哦，天。安全气囊的。有啊，气囊我天窗哎。ABS 吧。他不注意过，应该有。啊，今天啊，叫外机都，我跟你讲，这就5年代的车啦。嗯。有装件 ABS 的啦。哦，哎、欸，有啊，啊，电动椅还会自己退呢，哎、欸，没坏呢。有啊，没坏啊。这轻一轻就是一尾活龙，而且你看到后面有遮阳帘，那时候的那个鲁流啊，多认真，现在只会做跳蛋而已。他、啊、出这么多代天窗，我真的觉得哈，越早的越耐开。你像那个 High V C 一那个都很耐开 ，C 一很耐开，新建兵331那个都很耐开。哦，到现在还有。越后面妈的越棒。哎、欸，你行吗？不行。有啊，有啊。我把你这新的呢。嗯。小看啦。另外不行。我干嘛在等你哦？练啊，来练那个。好丢啊，练啊。练哪来的？哦，哎呦，12年的。哦。12年53。换一下。对啊，深度够，可是年份太久了，因为不常开，后面都不常开。对啊，比较建议换掉比较安全。我觉得这个车买了再花个10000多块，外观如果不济的话，美容一下应该这个车。对啊，上山下，几杯瓦油嘛。对啊，疫情期间零元起标，好得标者送能量水，行运手环。我们都还没，还没弄呢，还没做呀，手环那没做，能量水还没做，还没弄。疫情期间哈，如果你在骑摩托车的哈，买台代步车好养好养。可是这回去我是觉得5000公里保养一次花个1000多块应该也还好。啊，最低一个月1000嘛，那自己可以计算一下。啊，至于会坏，我是觉得这个东西也坏不了什么大表，没有大表了。
都修啊，物件拢修。我也知道民宿坏掉修，盖一万多块。民宿店的老板啊，还有好几颗修好的库存，盖看到你来多高兴啊！搬到你刚进来，他都快要把它淘汰掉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搬修的，他搬了好几颗放在那边，啊，这个车一直淘汰，啊，没有人来修，他怎么办？没地方放，到时候还是要清掉啊。对啊，所以他看到你去多高兴，搞不好9999就有了。修理厂教材料也一样啊，你知道越老的车啊，通常那种他前面卖的都赚，那现在剩下的库存就是怎么样，多卖都是多的，对吧？给别急着赚几条啊。所以你现在去买一些很老的车的材料，那个出来哈，那个刷嘎刷嘎都已经灰尘都发黄了，有没有？哇、哦，给你很便宜，有的他妈200-150就啊，便宜的一类，他放在那边占位置啊，放个几十年了，哎呀，总算有人要了，就跟有人要嫁给泰山一样嘛。对不对？你爸一定马上说这个聘金不用啊，哦，我再一个嫁妆给你。雄图天菜有兴趣的下面留言好不好？有嫁妆的好不好？好，我不要老比赛了啦，好，我帮你们消毒完了。那、啊、这个给隔壁做结尾。哎，那个，那时候用料都用得很好。他除了隔音好以外，他那椅子做18万的都不会塌，不会。方向盘套也套的，这个拔掉里面的。好，起来吧。我觉得应该不会太糟糕，我觉得应该蛮漂亮的。你看我吓到，我想说，马上都会瘫了。是他的吗？不是。好，教授，不用拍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，你看是变速箱，干的，有没有？哦，干的。哎，打屁屁。好，这边 all you。有没有？你是干的，哎、欸，干的，哎、欸，快不？哇、啊！避震呢？啊，避震啊，避震我还没看呢、啊。黄灯道没破，都没破，干的，干的。里面的黄灯道，哦，而且我们回的嘛，这哇，新的地方，就这纸啊。哎呦，有没有？这都换过了。哎、欸，你看三脚架，原厂新的，两只都换过了。新的，来往后看，两只都没有漏油，后面也都好的，对，都好的，哇。好啊，没看嘞、哦、啊，都来了，真正都这样了啦。轮胎，然后前后都一样，一二年的58周，53啊，三了吧？三哦三，我就一年才50几周，为什么有58？这个他顾得不错，人不病嘞，前后都一样的，接力换掉比较安全。哇，看一下来临片，太高了看不到，我是低一点。哦，来临片嘛就高了嘞，来临片厚度，嗯，有没有？其实到黄色这边都差不多快要换了，它有几 mini 吗？哇，剩多少？哇，4mini、3mini，、嗯、对啊，哦，我这个多少、啊？对啊，啊，最早都在8mini，这是八吧？对啊，八、嗯。啊，新的不一定有些新的还没那么厚嘞。嗯，那这样、啊、小陈他来看吗？应该不用了，是啊，这其他就不用了。所以你看底盘需要保个养而已吧。对，我就换换机油那一些，这样就好了。下面都真的是很干。电池换一下，电池到时候再换吗？量一下好了，它是多少？55D。55D。23L 嘛。OK， 测试。啊、听着，有没有？要充电了、嗯，因为它刚那个要充一充，到时候我们交车前再测试一下。应该才 OK 了，可是如果真的不行，我们再换一个，是吧？啊，这边你看啊，它都还发东化尾顺啊，也发电机新的，嗯，啊，不对，它有两条啊，你看，对啊，对啊，两条，那边一条，那边一条，对啊，反正很简单嘛，如果去看，看起来应该还可以啊，没关系，我们请专业，如果专业说不行，我们就换掉。哦，啊，这边是油都没有漏哎，嗯，我记得这一台很容易亮这个抛花油，啊，不是亮啊，就是又漏了，会漏的，对啊，已经过毛挖灰啊，嗯，对啊，哇，过毛啊。水都没有缺，在上卷，对吧？好，环境好不好？哎、欸，还不错。哎、欸，后面开机哎，哈，好、哦，哇，都阿姨嘛，就整体了。ご覧の番組は、シャオシー自動車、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所以现在讲师讲的，就可能就花大概就是10000多块这样就可以弄到好了。几位瓦量啊？现在大概预估是，就换个轮胎保养一下啊，可能就换一些小东西这样而已。对，那、啊、这样大概那出估单都10000多块啊，应该15000以内应该就可以解决。不会破20000？应该不会，这台应该大概15000就好了，不要说20000。如果超过了，泰山出。好了，哦好，没有了没有了啊，一样，刚刚小师有讲的啊，就一样啊，零点起标啊，嗯，对吧？好、哦、啊，就随着大家的爱心，好、哦，你们就自己去标，对对，好、啊，欸新庄的李先生，他说要捐给门诺的
账户、嗯，到时候一样，我们一样会把它捐到那个指定的账户去。自己斟酌一下，就可能就是大概花15000左右，就保养费这样而已。啊，基本上要花的钱大概就是这样，轮胎啦，对啊，轮胎跟那一些的保养这样而已。好、啊，喜欢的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。好、哦、啊，再次感谢那个新庄的李大哥，好、哦，把这台车捐给我们。好、哦、啊，有可能就是你了。好、哦，不要怀疑，就是你，就是得标者。对，好、哦，这台就是你的爱车了。防疫期间真的有个车啊，比较安全啊。对啊，好、哦，耶、yeah, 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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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